from page 呢，你把它叫出来之后哈、哦，这边有个 from page 在上面一点点，在这里哈、哦。我这个 from page 已经是属于上个世代的产品了，很多电脑应该都找不到 from page 的。好、哦，那这软体虽然说它没有用了，不过没有人用，但是其实有的时候也还蛮好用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很简单。好、哦，你就把它打开之后的话呢，我刚刚有打开，然后你再把什么？这个地方开一个新的网页吧，新的网页之后的话，你把刚刚的语法贴上去，它会有一个表格出现。那如果你要把它变成背景颜色，有没有？比如你今天模拟一下，这一栏有没有要变成储存格要变成什么呢？黄色的话，那你如果不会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按右键，这边有一个叫做储存格内容。右键储存格内容或者其他工具也差不多了，你就修改储存格内容之后的话，然后它有个背景色彩，对不对？把它改为黄色的，然后呢按一个确定，确定之后呢，这个时候它就把黄色的效果做出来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不知道它做哪些变化，请你切换到下方一个程式码，好、哦，其他的工具也一样，请你再看一下哪边不一样，答案就出来，就是这里，有没有？那你可以再观察一下，它跟那个其他的部分有哪些不同，就是怎么样 ，TD 的部分有没有后面加一个什么 BG color 等于什么呢？等于黄色的。那黄色的这个就是百分比嘛，哈，就是什么呢？FFFF00， 就是红色加什么呢？绿色，其实调在一起就是黄色，有没有 ？FF16 进位的，然后00蓝色没有，那就是黄色的。好、哦，那你可以把这个语法怎么样呢？放到你那个 respond 点 write 的部分去做判断。所以你要去思考，如果它能够被整除的，你就用这个语法；如果不能够被整除的，对不对？就是余数不是跟这样，余数不是零的话，那就是用这个 TD 开头的。如果呢是它能够被整除的话，那就是放这一个。好。那接下来你就要去思考说，第一个 if 的判断是要怎么写，前面有做过，如果你没有办法很快自己把它写出来的话，那表示你前面 if 的部分练习还不够熟练。第二个求余数，相乘之后的余数等于0的话，那这部分要怎么写、啊、那最后的话 respond write， 哎，两个怎么样把它输出，最后呢才可以看到像这样的一个结果、啊、这样的一个